各位亲爱的朋友们，我们回来啦！3位真火，温暖你我。好，我们电话已经在线上了。喂，你好。喂，你好。哇，现在外面我们的导播在欢庆哎。于大侠你好，我是娜大侠。我爸说，难道你是活着吃海鲜的吗？不都是死了吃吗？也有道理。反正就是节俭，就是不许花，买什么都不许。那这不行。哎，我就这样，我妈就这样，她经常去菜市场。要不要请全们聊一聊？你这个想发表的言语这么多。但我就这样，我妈就这样。外面导播的戏比我们里面还多，一场大戏。说外面这段太精彩了，我跟你讲。你们两个真的外面就是那种属于。对，比里面精彩多了，我跟你讲。第一次发觉外面导播跟我交流，他看着我，然后我这样。不想气啊！每次我跟小菊对视的时候，我都这样的。人家要的是交流，不是肯定。你就别说你了，我在正在讲的时候，突然看到千玺对着我。然后回头看到又是小菊在，千玺看到了，你知道吗？小菊在外面给我做的所有的手势，我都不知道是在线上，是在线上还没在线上。小菊永远都是拿着那个电话。来，敬敬小菊。不容易，不容易，不容易。我觉得小菊今天的一切表现，事实证明，前3任导播真的很棒。我以为很简单呢。虎基、Jeffrey 和程程。主要我对就是那种电子的东西完全不懂，一窍不通。你不但一窍不通，你又石头剪刀布很厉害。哎，运气也用在这上面。石头剪刀布又赢了，辛苦了，辛苦了大家，谢谢大家包容我。来，娜娜，棒棒呆，辛苦了。来，弟弟。朋友，请听好，京东一下没烦恼。本节目由边听边逛买到爽的京东独家冠名播出，满口松脆，好吃听得见。本节目由脆的召唤独角兽的可爱多冰淇淋赞助播出。有问题百度一下，权威搜索快速解答。本节目由搜索就用8亿人都在用的百度 APP 赞助播出。找工作上58同城，工作找得快，立马赚到钱。本节目由58同城赞助播出。脖子不舒服，用 SKG 颈椎按摩仪。本节目由众多明星正在用的 SKG 颈椎按摩仪赞助播出。加入芒果 TV 会员，每周3中午12点抢先看正片，每周5中午12点尊享 Plus 版。朋友，请听好，京东一下没烦恼。本节目由加冠名。你好，这里是朋友请听好节目。喂，你好，你好，这里是。我的恋爱好烦呐！爸妈每天都在说让我回家的事情。我们接下来马上接听我们的下一个电话。你好，哎，你好，是何老师吗？是我本人。哇，好激动，也好开心啊！好开心，怎么称呼您？我姓郑，名叫郑女士，我是一个2个孩子的宝妈。宝妈好。你好，你好，大家好。我今天就是想跟大家分享，就是我家2个孩子姐姐特别争宠的这个事情。争宠对不对？对，比如说，今天我哄弟弟睡觉的时候了，
他就不愿意。他说：“妈妈，你今天必须先把我陪好了，才能哄弟弟，不然的话我就让弟弟睡不着。”一看就是亲弟弟。其实是很爱弟弟的。是的，毕竟他也还小。对我们父母来说，手心手背都是肉，想请何老师们帮我支个招。我说郑女士，我跟你讲啊，你问我真的是问对人了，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啊，真的吗？非常善于处理这方面的问题。来，娜娜，因为娜娜家也是2个宝宝。你好，我是那个，哎呀，你好，我也是2个孩子的妈妈。我太知道你的这种感觉了，因为我遇到这个问题，我也觉得特别很难。我比较多的是转移注意力吧，就是比如同样在抢一个玩具的时候，我就会突然就，我就往天上一扔就不见了，你知道吗？然后我就把它藏在2个都不玩，藏在后面，然后就开始变魔术，因为我很喜欢那个演出嘛，家里也是我的舞台。然后我就说，哇，这里有没有啊？那边有没有啊？你就让他们去找，找的时候也是一个是也在运动，然后他们也觉得是游戏。抢玩具这件事情我是可以解决，可是每天都会遇到不同的事情。对，是的。你说背一个背2个，你说真是。这是再重一点，就是真的没办法背。是的。你是姐姐大一点还是姐姐小一点？姐姐呢？姐姐大一点。姐姐当然大一点。而且你弟弟大一点，弟弟小一点。我弟弟比我大一点。因为讲到孩子这个，我真的有点激动吧，就是因为每天都会遇到这样的事情。是的，但在千玺那没有，可能因为弟弟跟我差1轮已经不存在竞争关系。对。有人说啊，其实每一个家庭里出现的问题都会不一样，但是呢，统一都只有一个解决方式，就是用爱来解决。我想呢，可能对于小姐姐来讲，虽然只大3岁啊，但是呢，她慢慢的在5岁的时候，她为什么会要跟弟弟争宠？其实她还是担心妈妈原来给她的爱，好像被弟弟分走了一些。有一个部分其实可能可以注意，就是把这种爱呢，有的时候转化成了一种信任。就是让这个小朋友啊，虽然他才5岁，让他有姐姐的感觉，他会觉得我有义务来照顾好弟弟，觉得我有一个比如说很乖的弟弟是我的骄傲。然后如果我能够把弟弟带好，是我了不起。我们还要送给你一句朋友的话哦，好不好？无论世界有多不同，都灿烂。好感动。无论世界有多不同，都灿烂。5岁的小女孩和2岁的小男孩，他们的世界有多么的不一样，但是有了你的爱，他们的世界都很灿烂。而且妈妈，你这个都是幸福的烦恼。对。现在是京东福利时间，恭喜刚才打进电话的朋友就是你喽，将获得由京东母婴提供的挚爱礼盒1份。4月7日至4月19日，京东超市宝贝趴活动来了，母婴大牌5折抢。4月13日还是母婴超级品类日，神券狂撒，优惠多多。刚才达人妈妈的那种一声喊，我看到娜娜好激动啊！因为每一个感同身受，是不是？现在是我每一天都会面临，甚至每时每刻跟他们在一起相处都会遇到的问题，而且不是那么简单的。我跟你说，我觉得啊，带孩子比我工作累多了。比如说他们现在为一件事情哭了，然后我不会就这件事情，2岁孩子，我不可能就这件事情跟他讲道理。你说你们怎么，我肯定就会开始用很夸张的方式把他们转移到另外一个地方。哇，你看我妈妈演一个霸王龙，然后妈妈演一个。你最近真的很爱演霸王龙的小猫咪。我最近很喜欢恐龙，我从小到大就没有喜欢过恐龙，现在每天他们哇，太好笑了，了不起。哎呀，我没有，我这真的想要做好就会有压力。
每个妈妈都想要做好，然后每时每刻都会有不同的烦恼。哎，你好，这里是朋友请听好节目。对，我是小龙，我是今天的代班导播。现在直播间里面他们正在跟上一个朋友聊天，所以你需要等一会儿。已经有电话在线上，我们接下来马上接听我们的下一个电话。下一个电话呢，我们要请这个弟弟来主接，好吗？弟弟，下面这个电话交给你啊，不知道是不是适合你的话题。不管是不是，都是你主接。我接了啊，我接了啊，啊。喂，你好。喂，你好。你好，你好，我是千玺。啊，千玺你好。你好。啊，我叫五花肉。您今天有什么想跟我们分享的烦恼吗？哦，是这个样子的，就是我和我老公。我和我老公当初结婚的时候是在老家的房子里面嘛，然后这几年我们两个人都在省会这边工作，然后在这边一直都是租房子的。但是我今年和我老公，我们两个人打算要宝宝，然后我老公就说生孩子的话，我们就先买个房子嘛，他觉得租房子太不稳定了。然后问题就是因为我们俩现在积蓄不是很够嘛，如果要买房子的话，只能买一套小一点的房子，可能还要问父母那边借一部分钱才可以。而且有了宝宝之后，花钱的地方还会更多，生活上压力也是蛮大的嘛。其实我是不介意一直租房的嘛，我觉得租的房子也是家呀，而且我觉得蛮好的。然后他就跟我说，过几年的话，可能这个城市的房价会上涨，然后到时候我们就更买不起了。我就听，哎，我觉得他说也挺有道理的嘛，所以说我现在就挺纠结这个事情。我觉得，因为我们家从小一直就是租的房子，因为有家人陪伴，还是觉得对于我一个孩子当时来讲是有家庭的幸福感的。但可能对于您老公、你妈来说，可能他会觉得，特别是男人有的时候就觉得没有给一个家一个稳固的感觉，是吧？安定感，对，我需要承担起这个家里的这个居住的感觉。千玺刚刚说的特别对，家其实重要的不是说这个房子，而是两个人在一起就是家，然后有了孩子就更是家。中国有句古话叫"安居才能乐业"嘛，尤其是在男性的可能角度上来说，我一定是要买房子的。但是，如果在真正的核算了经济的一个清单之后，发现还是租房子会更好，我觉得需要适当的可能调整一下这个观点，因为租房还是比较稳定的。对，我听过 Papi 跟我分享他的观点，他就是租房，但是他的幸福感来自哪里？就是说我从合租变成单租。我从租1居变成我可以租2居，最后我可以租3居，就是我的幸福感来自于我越来越有能力去让自己住到更好的环境，慢慢的可以选择我更想要去住的地段。虽然是租房，但是我的幸福感在不断的提升的。这比我一开始就透支我自己去买一个房子，永远定在那儿，可能对他来说，这个反而是让他更大的安全感。所以你也把这种观点可以跟老公讨论一下，看最后两个人找到一个合理的方式。何老师知道我现在也是住的租的房子呢，对我们一家人都住在租的房子的。没事的，只要你们俩心往一处想，在哪儿都是家，对不对？好的，我们再好好商量一下。送你一句朋友的话，好不好？好的。来，千玺弟弟来翻页。太阳不出来也是在那儿的。太阳不出来也是在那儿的，房子是买的还是租的，家都是在那儿的。好吗？何老师，我也送你一句话吧。好的，好。你今天穿的深蓝色牛仔衣挺好看的。哇！你的电台是可视的吗？为什么？好吓人！怎么？你是怎么看到的呀？
五花肉。这是个秘密。他不会在桥那头吧？你等小龙进来了再问他吧。小龙，不知道。他都知道他在外面啊。龙龙。这是什么情况？待会儿等他进来再说。好，谢谢啦，五花肉，谢谢，谢谢。好的，拜拜。不会啊，不会还有嘉宾来了吧？没有吧。好，拜拜，拜拜。那我想问一下龙龙，刚才那个叫五花肉的女生，她说何老师你穿的蓝色衣服很好看，然后你问一下龙龙，我也惊了。他是不是住在对面啊？还是说有一个摄像头啊？啊，什么情况？汗毛一下就出现了。不知道，等节目播的时候吧，我可能。好神奇啊！哎，哇！你好，这里是朋友请听好节目。你叫五花肉。好，你想跟我们节目聊天吗？你先跟我聊。对，你想跟谁互动呢？何老师，这样，那我告诉你，因为所有人都只听到他们的声音。等会儿啊。因为所有人都只听到他们声音，没有人看到他们长什么样子，所以我可以告诉你，今天何老师的样子。他今天穿了一个蓝色的牛仔服，你等会儿说何老师你的蓝色牛仔服很好看，他就会吓到。再一次感谢所有节目的朋友们，然后呢，也特别感谢今天我们的3位主播，很高兴可以继续陪伴大家。是我们约定下一次直播我们不见不散。再见，再见。不容易啊，不容易。我们所有人拿着这些东西，我们回那个工作台，我们去稍微的讨论一下，好不好？哇！来，我觉得今天成绩应该还可以。是吗？数据来了，会不会达标？我觉得会。杰克森，咚咚咚，杰克森，咚咚咚咚。哇！来了，怎么了？你看了吗？我偷看了一下。你怎么这样？看你的表情，看你的表情，超标是不是？各位广播员，本期广播设定的目标点亮数为100万双耳朵，实际点亮数为74万274万双耳朵！哇，几乎超3倍！哇，270万，270万！怪不得今天网络都崩了啊！祝贺本期数据达标，讨论出你们想要升级的物品，并设定下期目标点亮数，还有距离点亮1000万双孤独的耳朵还差595万，很快了。2次就2、3次就搞定了，2、3次就搞定了。弟弟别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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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弟弟别飘。下期任务为听众们送上元气满满的小太阳主题广播。小太阳，小太阳，
期待你们的广播。达标可选的设备，请自行商量。那我们要点什么呢？我们要点什么呢？风油精啊？要什么？风油精。风油精。274万，只要风油精，你这孩子。不敢相信。今天晚上吃点什么好的呢？弟弟想吃那个烧烤。我觉得我们今天啊，从听众的角度来讲，可能节奏上会慢，因为今天我们确实是，就是开始等电话等了一阵时间，拖了一点时间。我觉得聊天没有上一次聊得好。为什么觉得没上次聊得好？就是大家的联动性。今天我觉得比较倾向于在回答问题。有点太就事论事了，是吗？对。说实话，今天现实向的比较多，但因为他太极致了，那个真的没办法劝，所以对我们来说，我们其实都有点不知道咋弄了，对吧？这个2个孩子争宠，我就这个问题，我都还在前2天都还在问那个一个育儿专家，因为我觉得这是对我来说是难题，所以当我说话我是很慌的。对，我觉得你们对自己要求太高了，我自己觉得听得我就是简单轻重，你知道吗？我觉得很好。对呀，我真的小居是我的那个安全感，我什么时候看到他，他都那种。是真的，因为就是听到我脑壳里了，你知道吗？娜姐被孩子霸王龙那段，我在外头笑完了。真的假的？我现在每天你知道吗？你知道吗？啊！对呀，我是这样的。我先是霸王龙，哇，然后妈妈来一个万龙，妈妈来一个雀蛋龙，雀蛋龙，真的好累，每天在家里。而且重点是一个完全对于龙并没有兴趣的一个人，我必须要去了解那什么龙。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好啊。他们好幸福，拥有一个这么有表现力的妈妈，所以他们一直不知道真实的世界是什么样的，因为妈妈凭一己之力打造了一个虚幻的世界。弟弟，早，睡得好吗？弟弟，非常不错。我怀疑您袋子上面有银针哦，这是毒的哦。我今天娜姐会笑死你，这是毒的针，你这连隔壁的毒都能试。听着欢快的脚步声，是不是娜娜来了？是的，是的。早啊！哇，吃饭了耶！吃饭了耶！他们呢？他们马上来。哎，看弟弟这试毒的针已经发展到了这样的，越来越过分了，越来越过分了，弟弟。已经用钢圈试毒了，弟弟现在已经。睡得好吗？好。有多好呀？多好！哎，真的没有人能回答这样的问题啊！你做梦了吗？你做梦了吗？做梦，我特别爱做梦。什么梦啊？一般都是。你会梦到你飞起来吗？哦，我从小就会梦见我飞起来。是不是太想长高了？你们飞是怎么飞在梦里？就是哎。
我是一蹬起来之后，然后腿要这样蹬蹬蹬蹬的，就像在水里一样，就慢慢，腿要这样蹬蹬。太想长高啊！我在梦里经常是想跑不起来，我想特别使劲跑，但是就一直在原地慢慢往前，就是这样。机械舞就很重重困难。我是跑到洗手间去，然后排很长的队伍。小时候最怕在梦里找洗手间，对，更怕在梦里找到了。我还有一次梦到我在战争场面，哎，枪就比着前面那个敌人，然后敌人就转过来比着我，我说，哎，我上个厕所，真的圆梦啊。太姐，哎，他看到我盯到你，他讲喵，然后讲话，你知道吗？那我不知道他讲了什么。我帮你用百度 APP 搜一下，猫和猫如何交流？哦，这是一个职业兽医师说的。猫的交流可以通过声音来表达自己的高兴、不满和愤怒。娜娜，是什么呀？我用百度 APP 跟你查的，就直接它有10万多的那个权威专家可以帮你解答。看啊，猫说喵是什么意思？也就是猫咪觉得你是它亲密的伙伴，它才会喵的回应你。哦，就把你当亲人。啊，太 sorry， 原来你对我喵是喜欢我啊。走吧，我们客厅。我有个想法，我们能不能要一个就是后台的专业的导播？对，不要在技术方面再有任何的压力了。同意。今天好高兴，太好了，不然我压力好大呀。我觉得这个小太阳这个主题啊特别好，呼吁一种就是正能量的太阳的温暖的氛围。所有打电话进来跟我们分享的朋友都是信任我们的。还有，我觉得小太阳也是一种生活态度。怎么说？其实就是遇到所有的事情，你选择以什么样的态度去面对。所以我就要纠正弟弟说的那一点，他说他不喜欢输出。弟弟不是那种有什么话会我不喜欢输出。其实你没把话说完，你是不喜欢输出负面的东西，负能量。正能量可没少输出，对吧？对。现在的朋友就是很可爱的，就是他拍照片的时候，他要遮瑕、美颜，要把所有面容上所有不好的东西都要掩藏或者把它修饰掉，但情绪上的这些，比如说瑕疵啊或者什么，他又不去修饰了，又大剌剌的展现出来。如果能够有一个情绪的美颜相机，该有多好！我们大家看到的身边的人都在很快乐的、很阳光的、很努力的活着。这是我觉得就是小太阳的一个主题。我想到一句歌词啊，快乐会传染，请你慷慨 come on。好，这个话题已经结束了。没想到是以一首歌结束的这一次，有不同的结束的方式。不是，我刚想说，我又想到一句歌词。陈奕迅有首歌。你给我听好，想哭就要笑。他说想哭就要笑。他说，其实你知道，烦恼会解决烦恼。就是你有新的烦恼的时候，你会忘却上一个烦恼。可是会叠加了而已啊。不会啊，就是哲学上讲的主要矛盾和次要矛盾。这是我们的小太阳主题的那个训练题。这里面我刚刚随便抽了一下，就是一些非常尴尬的事情，就是然后我们给他们支招，怎么样化解这个尴尬。哦，龙龙来一个。真的吗？随便抽一个。好，来。有次出差回来，打了一台出租车，司机帮我放行李，我很自然地坐到了驾驶座上，并关上了门。司机拼命拍车子，叫我把车停下来。我有一次，你记不记得我在在泰国不是右舵的车吗？然后我是从曼谷去帕塔亚，然后我坐在副驾驶，然后就睡着了。醒来的时候，我一身冷汗，因为我以为方向盘被偷了。像这种怎么化解这个尴尬呢？或者你是司机，你怎么化解这个人的尴尬？
我觉得这个不构成说尴尬到要解决怎么样，其实就笑笑，大家都知道哦，不好意思，可能我搞错了，有点。我觉得可以开玩笑说句哦 ，This is my car。尴尬了，来，弟弟来一个。有天逛街看到一个老头穿的有点破破烂烂，蹲在麦当劳门口捧个杯子。当时我心情很好，顺手把钢镚扔在了老头杯子里。突然发现声音不对，回头发现人家手里捧的是一杯咖啡。你怎么化解这个人的尴尬？这种真的只是跪下，真是跪下，对不起，我进去重新给你买一杯，没有其他的办法。哎，笑死了，这个真的好尴尬。怎么这么好笑？部门聚餐，这时上来一盆鱼汤，我连忙拿起碗给领导盛。由于没戴眼镜，我把鱼尾巴看成汤勺了。就这样，整桌很吃惊的看着我拎起来一条鱼。我知道，缓缓放下，我就想看他新鲜不新鲜。重点是，我觉得拿起来不尴尬，尴尬是真放回。一对情侣在路中间吵架，吵得异常凶猛。我满脸愕然的经过，当我正打算当个路人甲飘过时，因为下雪路滑，我华丽丽的倒在他俩的正中间。滑在他俩中间，然后就说这个角度看吵架可能比较好。我的差不多，我的差不多。我来吃个仰视的瓜。我吃个仰视的瓜。你这有好玩的吗？跟同学一起吃粉，结果被粉呛到了，然后他突然想到他妈妈说在饭桌上咳嗽不礼貌，然后他忍住不咳，谁知道最后忍不住，鼻涕和米粉从鼻子里喷到了同学脸上。一辆公交车快到了，我在100米外一边招手一边狂追，可能司机看到我了，公交车慢慢的停下来，我马上就要追到了，才发现并不是我要坐的公交车。你慢慢开呀，注意安全。有一次我坐公交车，只有我一个人没有座位，我站在最后面，中途司机猛踩刹车，由于惯性，我一路飞奔跑到了司机身边。注意安全啊，慢慢开。大家都知道我在那个跟何老师去泰国，然后我穿的很少。然后走到泰国，也不是很少，他觉得那天他穿的非常非常的辣。其实他是什么呢？因为我们从酒店过一条街到对面的海滩去游泳，所以呢，他就把泳衣穿在里面，外面穿了一个那种大大的那种衬衫，是有点透透的啊，就是那种麻质的薄麻质的衬衫，小风吹的，就是那种，走在街上，突然通红的脸跑回来，讨厌。我说怎么了？那几个外国的朋友说我 sexy， 我就想说，是很美，但没有到这种就是为了被当街这样说 sexy 的这种地步，你知道吗？我走过去看几个泰国的朋友 ，taxi taxi taxi， 那时候的娜娜真的超级的不怕尴尬。对，我们那个时候在房间里面。那个卫生纸没了，然后我打电话给那个 housekeeping 要，娜娜说我来。Hello， please give me some toilet people 。他想要 paper， 说成了 people， 你知道吗？然后有一个国外的帅哥特别帅，然后我们一起去的一个小姐妹就特别喜欢他，然后又不敢上去那个聊天，然后娜娜就说。放着我来，我去，跳过去。
Where are you? Where are you? 就问他从哪儿来的，就想说他到底是意大利的还是哪儿的，然后我就 Where are you？ 然后那个人转过来说 I'm here。动他走了，走了。不管生活中遇到这些倒霉事，你还是要很积极的去面对啊。中午怎么吃？我做吧。哎，在这个京东盒子里面应该有吃的了。那我来煮饭啊。好，老师，你能不能把这个每一个啊，稍微砸一下拿出来？好。水煮鱼是吗？对，肯定好吃。我做了2个硬菜，弄点花椒调料。何老师喜欢吃莴笋。出锅。我来弄吗？哎呦，愉快吗？相当愉快。相当快是吧？啊，因为我饿了。我已经问我愉快吗？我说很愉快。现在在做菜，我问你愉不愉快？我就是问你的鱼能不能很快？我饿了。所以你问我愉快，我说很愉快，你说那就好。出锅了，好，水煮鱼来了！哇哦，哇哦，哇哦，哇哦！这看起来也太美味了吧！我先来片鱼，这鱼我是期待已久，我也帮忙炸了一下呢。何老师合作做的，好棒！实在太好吃了。哇 ，real， oh my god！ 乳酸菌的，你喝这个。real 清爽。弟弟，你觉不觉得这2道菜相当于满汉全席？相当于啊？相当于。那就是这2道菜和我的方便面火锅，只能选一个了。好难哦。小孩子才做选择。哎呀，我2个都要。哇哦！我们被选择了呢！我们被选择了呢！舒服。唉，那如果已经吃好的，就可以去休息喽。那我下楼了，拜拜拜。弟弟要准备吃到天荒地老。弟弟是每次碰到自己喜欢吃的东西，他能吃最后。还有一个 IP 精英累了。刚炸了一批大鱼，耗尽了所有的力，耗尽了所有的精力。真的有点累了，没什么力气，有太多太多回忆哽住呼吸，想你的心忘不出头地，如果可以飞檐走壁找到你，难得星星很静静，如果你
如果你想让我放你一马，请你给我一个马。如果你想让我放你一马，请你给我一个马。好，谢谢到了。嗨，谢谢。辛苦您，谢谢，谢谢。啊，是不是来挑一下信了？好。好开心啊！今天又是这么多信。来，大家看一看信，来都行。好，谢谢。读信时间。为什么我一拆信就是这种感情话题？是什么呢？你最擅长的部分来了。不，何老师、娜姐、千玺，你们好，我想和你们分享一下关于自己的一些故事。我的女朋友最近呢一直翻我微博，我之前有时候会和前女友互相点赞一下，然后她就翻到了我前女友的微博，以至于她每天都会去我前女友的微博看一圈。某一次，她翻到我之前的情人节给女朋友准备的一个惊喜，999朵玫瑰花在后备箱，哇，就开始吃醋了。现在就俩只要有什么矛盾，她就会开始提我的前女友，问我是不是就不会和我前女友这么吵架，并且一直的问我前女友素颜好看不，用什么香水啊？如果我一直不回答，她就不开心。但真的我去回答，我觉得也没什么好说的。其实我一直在想，要不要找机会好好跟她聊一聊关于我前女友的事，但我又真的怕说了，才是质疑的开始。我到底应该怎么办才好？我觉得就是不回答，不要跟现女友聊前女友的事情。但是现女友很关心，很想知道前女友。对，我觉得这个现女友如果再这么弄下去，早晚把这男孩给吓跑。但是感觉这个男生其实想跟那个女生沟通，但是他又不敢去跟那个女生沟通，又怕女生生气。那我觉得其实沟通也很重要吧。是沟通是很重要，但是问题是，如果比如说一直去翻，然后一直去比较，然后一直去，就是，都过去了。对你现在不是人家男生没有走出来，是你要把他往回忆里面拽啊。对。你又介意，你还把他往回忆里面拽，我觉得是这个女孩不聪明。那会不会是男生没有太明显的就表过态或者什么？女孩这么一直追着这么问，她可能是想要说男生到底。新城有新思路，情感大师来了。情感大师。因为女孩一般来说在谈恋爱过程中可能会相对于比较敏感一些，她有时候会揪着不放。跟这个男孩提到他的前女友的时候，他也在纠缠这个话题。就像娜姐还是，我觉得那个方法在任何时候都管用。转移注意力，避开去谈这件事情，去聊前女友。哎，我听还一个，就聊聊初恋。你这，就对不起，陷入漩涡了。一次两次我转移注意力或者聊别的可以，但如果这个一直贼着问是吗？一直爱问这个东西，我觉得得表个态，就是说你这样不好。我在这里想跟前女友说一句：放不下过去，你就永远无法往前走；放不下过去，你就永远无法往前走。你是跟你的现女友？不是，这个男生的现女友。我以为你在跟你的前女友和现女友。没有啊！你觉得哪里有一个舞台，一直在对着那边？我吓死，我以为他现女友在那个玻璃后面。没有啊！聋了，突然我对这个现女友说一句：为什么不跟我们讲话？这里有一个活人，你都不讲，你一定要对着镜头讲吗？因为我觉得这样他比那现女友比较能听得进去。对，觉得汪总是在跟我说话啊。谈恋爱一定不要牵扯到再多的人，要一起打拼事业，一起把生活弄好，很不容易的。已经退出历史舞台，人家非把他扯回来。是，男生也不应该在这个方面给女孩太多的遐想的空间。你讲清楚，我这里有一个，是一封道歉信。我想真诚地向一个男孩子道歉。
事情是这样的，前几天上课要换教室，下楼的时候我脚滑了，瞬间就像坐滑滑梯一样，屁股着地，呲溜一下从楼梯上飞了下去。慌乱之中揪住了右前方正在下楼的一个小哥哥的裤子，小哥哥手忙脚乱，扶住了旁边的栏杆，但是因为惯性，他的运动裤和秋裤被我拽下来了，露出了大红色的内裤，就像这样，画出来。当时一瞬间，周围空气全都凝固了。我朋友和他同伴在旁边爆发出惊天动地的笑声，小哥哥脸上红白交错，3分尴尬，3分羞涩，还有4分愤怒。千钧一发之际，我从地上爬起来，一把又把小哥哥的裤子扯了上去，然后微笑着拍拍小哥哥的肩膀，本意是想告诉他，没什么大不了的。谁知道小哥哥先愣在原地，然后猛地退后2步，紧紧捂住裤带子，转身就跑了。我想真诚的跟您道歉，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真的只是狡猾加一时糊涂。也希望你不要因此对红内裤和女孩子产生心理阴影。我觉得不会再有我这样二货的人了。希望你天天开心。某个内疚的女孩。我惨了，太惨了。最尴尬的是帮他穿上去。哎，我这封信呢，她是一个可爱的女孩。她说我的睡眠质量特别好，程度到达死猪的那种地步。我尝试过每10分钟一个闹钟，连续2个小时，一个都没有听见。哇，这个身边有个人，我做什么事都模仿我，很烦恼，很无奈。我怕我说出来显得我斤斤计较，但心里真的很不舒服。不知道是不是我太敏感了，我要怎么调节这种心态？难不成他的朋友就是模仿女王我？他的意思，比如说我今天穿这个，穿个这个，他也穿这个。对，然后比如说我喜欢吃这个，我就告诉大家这好吃，就发现他，哎，我也在吃这个。那我就会我就不要，我就换掉。那他这种是敏感还是女孩子都有这种心态？就是不喜欢别人模仿自己。我觉得是有点，就比如说你模仿我，如果说你是跟大家说你这个风格怎么样是从我这学来的，那有点我的风格被大家种草。但如果你是偷偷模仿我，但是你又不跟大家说，是感觉那是你的风格，那就有点被偷窃的感觉。对。之前我看过一篇毒鸡汤。他说每个人都觉得自己很特别，但是世界上90%人大致想法都是一样的。是的，对，是的。他说10个人里面有9个人觉得自己调的海底捞的底料是最好吃的。但我确实是最好的。你看来了吧？你们今天看我调料的那种感觉，就知道我真的。那确实很好吃。还有我看了一个说，男生照镜子看到的自己。都比实际的要帅，就实际你好像没有这么帅，但是你看到镜子里面自己很帅，脑补颜值加分。然后女生照镜子会看到自己很多缺点，特别是在洗完澡照身材的时候，就是女生都觉得自己胖，男生都觉得自己身材好。哎，是都这样吗？你会吗？反正你也会吗？有一点点，我以为是个例。我特别不爱照镜子。是吗？那你现在练了以后照吗？好一些，会稍微看一看。洗完以后你会照吗？不是，你重点是这儿要吸一下。一般的都是这样。点头。对，会默默的点头啊，有那味儿，有那味儿，是吧？是不是？对吧？就是这样的，不会有人说这样千玺你是什么？千玺这样照的肯定是。一染妆是吗？洗完澡。千玺怎么照的？也是像何老师这样。你来一个吗？就会，假如说我这么站是这样，但是我把肩，
他还会摸吗？还会这样摁吗？弄完有充血，有手感。对，会这样摁是吧？会有手感，嗯。哇，学习感觉有点喘不上气来。在老师上课的时候，我都能听懂，一下课我就忘了。背东西也是，早上明明还会，下午就忘了。我记性这么不好，该怎么办呢？多吃核桃。这样很好哎。啊，可以把不开心的事情忘掉。那如果演员记台词怎么办？哦，说到台词，千玺，你那个。长安12时辰，你怎么背的啊？那个台词，我的妈呀！我是很久以前有一位表演老师教过一个，就一大段又是名词又是各种解释那种，在你面前的空间里面分段。比如说这前2句我在这儿，好，这儿说完了，我把它扔掉，就开始想这儿，就分段。你真用这种方式吗？就把那个话分成段落，就脑子里面有清楚的结构了，顺下来是一条线。记忆一定有方法的，不要天生觉得自己记性差，是你没有找对适合你的方法。我这儿有一个好。我是一名22岁大学生，我想和大家讨论一个问题：为什么现在年轻人都崇尚丧文化？比如那天我室友第2次考驾照失败了，我就鼓励了他一句，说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攀登，下次加油。可是室友却说，我觉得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弃，放弃吧。他想知道，怎么样能不被同化成丧人？丧人同化成丧。我觉得唯一的一点就是不能随波逐流。你可以去发表你的言论，但是不要老是试图用你的言论去改变别人，你也不要老是很容易被别人言论改变。你自己看准的事情你就去做。对，什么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弃。我说你要是抱着这样心愿的人，你就不要双标，那别人也可以对你这样。你去看病的时候，医生是不是也可以对你的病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弃，对不对？总是有人会要坚守在自己该做的事情上，把你的生活支撑起来，你才能够有心情去调侃。而这些人你不能看不起。有的时候在这样的环境里面，我相信我看到的也不只是都是阳光的一面，也会有很多让我觉得很沮丧的一面。但是你要从内心告诉自己，你要积极的去面对所有的东西。这是洋洋写来的一封信。最近社交软件被一些年轻人的变老照片刷屏了，上传照片就可以瞬间变成老年人的样子。我心血来潮也拍了一张发给妈妈，说：“妈妈，你看我老了，跟你长得好像。”我妈妈说：“女儿真好看，老了也比我好看，就是以后我看不见了。”我的眼泪瞬间就流了下来。有这种想起最近妈妈总是拿着自己前些年的照片问我，妈妈是不是比以前老了？我脸上是不是皱纹又多了？我嘴上说着没有，妈妈还是那么漂亮。但我知道妈妈真的变老了。如果问是什么时候开始发现爸妈变老了，大概就是从以前的我等他们下班，变成了他们等我下班的时候。从以前的3伏天穿短袖，变成了长衣长裤的时候。是我当不小心瞥见他们脸上长出老人斑的时候。是当我教他们手机新功能，上午教完，下午他们就忘了的时候。是当我和他们发生意见不合，他们不再和我争辩，而是听我的话的时候。从此以后，我再也不会拍这种变老照片、变小照片给他们，就让爸妈在时光里面悄悄地变老，谁也不要去提醒谁。请记住，如果你拍了这样的照片，也一定要屏蔽你的爸妈。哎呦，那句话也太戳人了！哎呀，我女儿老了也很好看，可惜你老了我看不到。这个真的好难过，这个。哎呀，这太难受。我想到我之前我拍戏的时候，我演一个我脑袋上受伤的那个戏，就是套一个网，后面还插一根管，然后我本来是想给他看一看我的造型，我就拍了一个那个照片，我爸吓得呀，直接给我助理打电话，
说新成怎么了？怎么就受伤了？他就说我看到之后，我当时他说他心都快骤停了，我就觉得哎呦天哪，千万不要给爸妈发这些我们觉得好玩，但是对这些照片。千玺有遇到这种难题吗？你跟家里面，比如说看到你的工作啊，觉得有危险的地方，或者觉得你累的时候，他会跟你说，哎，你希望你不要这样。经常，或者是看到有什么新闻，他也会打电话。会经常说提醒我身体状况这方面，然后老让我工作人员买这个买那个，给我补一补这个那个的。我曾经对我的亲戚，然后我爸妈都关过，就觉得我的朋友圈不想让我爸妈看，然后我爸妈可能有时候会问的比较过度之类的。然后后来有一天我不记得是什么事情，然后就突然想到，就说。为什么要关？就是说觉得爸爸妈妈也没有说，我就突然想到说，也没有多少年可以一直看你朋友圈，然后跟你聊什么的。我说不行，想沟通想聊什么就还是得那什么，然后后来就才开的。就是我们现在一周能够见到一次父母很不容易了，对不对？但是就是这么一个频率，你去算，也没有多少次了。时间很宝贵的。我记得袁咏仪说的，她说我想穿越到我孩子长大了，他那个时候会是什么样的？我说完就哭了。所以有孩子你会想，那么小的小孩，他还有很多很多年的成长，但是可是这很你不知道会陪伴到他什么时候。你总觉得那小孩子，你应该要就是更多的去陪伴他，保护他，他好小啊。可是，其实爸妈是慢慢变老。有时候忽然有一件事情，说发现不是小伙子，这是无解的题。那个时候，我爸妈到我住的地方，就是有一趟公交车。我不在长沙的时候，我妈妈就是会坐公交车到我家去，帮我收拾房间，帮我打扫。我就跟妈妈说：“我说不用，我也不放心你跑来跑去。”我妈妈就非常非常坚持，她说。对我来说，这是最好的锻炼，我很享受这件事情，你不要剥夺我的这样一次享受。跟妈妈讲了好长时间，她就是坚持做这件事情，直到有一次，我妈妈就跟我说，她说她说在我不能去帮你打扫卫生了。我当时还有一点高兴，我说妈妈怎么突然想通了？后来她说，因为我自己没有办法，现在没有办法上那个公交车，就是腿脚没有那么方便了。其实妈妈不是要打扫卫生，她就是想要在她的生命里面和我的生命多一些联系，多一些连接。所以，那很简单，妈妈不能来，那我就去。我觉得这种遗憾是生命的意义，它是提醒我们什么是最珍贵的。它并不是恐吓我们会失去什么，而是提醒我们现在拥有什么。好，我刚才还想了一个，我们是不是可以每个人讲一件小事，就是现在甚至都没有跟你有联系的人，曾经给你的一点温暖。对，这就是我们一开始肯定要讲的，是吧？我觉得这个特别好，可以大家想一想这个，好不好？每个人都说一个。玩的什么吗？可以玩那个桌游，德国心脏病。对啊。朋友，请听好，京东一下没烦恼。本节目由边听边逛买到爽的京东独家冠名播出，满口松脆，好吃听得见。本节目由脆的召唤独角兽的可爱多冰淇淋赞助播出。有问题百度一下，权威搜索快速解答。本节目由搜索就用8亿人都在用的百度 APP 赞助播出。找工作上58同城，工作找得快，立马赚到钱。本节目由58同城赞助播出。脖子不舒服用 SKG 颈椎按摩仪。本节目由众
众多明星正在用的 SKG 颈椎按摩仪赞助播出。本节目由听着就美好、财富生活全知晓的招商银行 APP 赞助播出。Real 微醺，一个人的小酒。本节目由 Real 微醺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麦富迪犬猫粮赞助播出。有猫有狗就有麦富迪。好羊奶选蓝河。本节目由新西兰原罐出品的蓝河羊奶粉赞助播出。每周二中午12点，朋友请吃好；每周六中午12点，喵喵请听好；每周日中午12点，朋友请直播。更多完整内容尽在会员版。下载8亿用户都在用的网易云音乐，畅听节目独家音频。德国心脏病。嗨，你玩过吗？一起吗？我不太会，教你，没有一个人会。我们也不会。我要参加。来，娜娜你在哪？你在这儿吧。好 ，OK。现在是这样的，就是只要桌面上出现一张水果牌，跟另外一张一模一样，你可以摁，然后桌面上所有的牌都可以摁。然后任意一种水果达到5个也可以拍，也可以拍，但是如果超过了5个就不行。对，超过2个都不行。还有一个例外，出现了猪就可以拍，因为猪是所有水果都是水果，就比最后谁手上。那我们最先输掉牌的有一个惩罚吧？好，有一个真心话有个大冒险可以选。好，我们试一次就好了。试一下，来。好，我你对对。哎，因为有3个草莓了。哦，只要有5个草莓。刚刚谁快？谁快？谁快？我快啊！这归你了。好，那我们正式开始一次啊，不是试验局的啊。嗯。来吧，从娜娜先开始。啊，这个为什么叫心脏病？就是一定要疯抢，就是要这种，就是要这种感觉。来了啊！A 一张放到底下，压到你的底下，放到你最底下，对。行。好。哦。到我吗？还是我们？还是小居了？可以他吧？我出对吧？嗯。这个就是大胜，这个就是大胜。我都没见过猪的这个。他以为他拿反了，你知道吗？我以为拿反了。等我找到规律，你们就。好棒！哦，可以。娜姐说啥是？娜姐狠劲儿出来了啊，狠劲儿出来了。
没有。哎，这个丑一，什么鬼？我看啊。啥呀？哦，一样的。只要桌面上出现一张水果牌，跟另外一张是一模一样的，你可以摁，然后桌面上所有的牌都归你。哦，一样的。是啊，一样的。是啊，一样的。哦，一样的。哦，一样的啊。啊，我忘了都。啊，我好晕。哇。可以。哇，你这一把可以啊，新房。哇！我以为我要输了，结果一下有了转机。现在这3位男士是比较特别欠缺的啊。我很久没有开张了，朋友们。我会在7点钟的时候叫停这个游戏。还有几分钟，加油吧！快点，荧光何老师。对。哦，我都忘了这个。我如果不再赢一把的话，我就要退出游戏了。何老师就不直播了。何老师最后一张了啊，最后一张了，大家小心啊！我就靠我这一张牌翻牌了。对，一样的。我手都放上去了，他在我前面，他就是在我前面。经纪公司可以解约了，我有点难过了，没有演艺事业了。刚才我刚才用我的成年人的一种理智，我摁住了字，我觉得只是一个 just a game。现在我觉得是有些针对了，是不是？所有的剧播不了了啊！什么冰糖炖雪梨，冰糖炖草莓都播不了，你将为这2颗草莓付出惨痛的代价。好，我抽一个惩罚牌，我们就先玩到这，要准备了啊！好，我抽，张新成帮你抽吧。别，不，我不能这样。真心话自由出题，要张新成可以出道题，我来真心话好不好？好，刁钻一点。我想想啊，真心话呀。现在你很为难，第一呢，为了节目效果，你得问一些刁钻的，对吧？第二呢，确实你已经伤过我。其实你就直接问，今天这个游戏对我的前途有影响。如果我转行的话，何老师的手会触到我的公司。反正你也不在这圈子混了嘛，你怕得罪他干啥呀？咱不干这个了呗。我其实我已经想到了。你已经想到以后要干嘛了是吧？要转哪行了是吧？你想到了什么？你说。好，那我就问了。可以的，你可以的。何老师，你植过发吗？我觉得这句话在内涵我。勇敢。意思说，按何老师这情况是应该秃顶了，但没事。不是，是因为我在想以后我去哪儿能植到这么好的效果。他已经默认了，都已经。
就给我现在要到哪才能说出让大家觉得我是没有植发的？被你这么一说，因为观众都不能近距离的看，你近距离看问了这个问题，不是？现在我百口莫辩。干嘛？是这样的，新城，你这个问题非常之坏，你知道吗？因为无论从哪个方面，比如说，如果我的头发，比如说真的是直的，我会觉得被你就是冒犯到，有被冒犯到。那现在呢，我不是直的，我是自然的头发，你好像是觉得是在夸奖我的头发很浓密，是不是？对。但是呢，你在内涵说以我的年纪，对，就应该秃了，是吗？为什么会还有头发？我没有往这个方面想，好像你们。该给谁打电话呢？我觉得雅琼姐。完了，直接找我们老板，找老板雅琼姐。艺人培训各方面还是要加强一下，好不好？啊，是不是？不是，我觉得艺人培训是可以花时间嘛，但是如果没有培训好，就先不要放出来。哎，这太重要了。好了，朋友们，我们进去是那个片头了。对不起，哥。啊，对不起，玩游戏最怕说对不起。你早干嘛去了？对呀。哇，专业技术人员来了，好棒哦！哇哦！啊，全是太阳花。太阳花，好美啊！对，我们这每期有每期的打扮的主题哎。千玺同学，根据昨天我们270万的感觉，我们今天应该定多少呢？弟弟来，200万，小太阳。你们 OK 吗？好，好了啊！来，在这个阳光正好的时候，我们和大家一起来聊聊，谁是你生命当中的小太阳？还有之前就是念的有点好笑的那些尴尬事情。哦，对，待会儿要记得拿进来。好，倒计时1分钟。有多久没人认真听你说话？别怕打扰，我们在听。阳光正暖，朋友请听好。很高兴又再一次和大家在电波中相会，3味真火，温暖你我。非常高兴，我们6个又再一次的在今天晚上的8点和大家一起在空中相会了。最感动的就是，不管是在什么样的一种慌乱或者是平稳的状态下，大家都用同样的特别热情的心来跟我们倾诉。所以呢，在这里我先感谢每一位守候我们节目的听众朋友。所以我们今天就定了一个主题，我个人很喜欢，叫做小太阳。在我们生命当中，如果我们很幸运的遇到一些人或者一些事给我们力量，就会让我们觉得，其实再难的事情我们也是可以迈过去的。那这些人这些事就好像是太阳般的温暖。当然，首先还是会跟大家分享一些我们的一些经历和故事。我第一个我想听娜娜先说，好不好？在我这一路上有很多其实温暖我的人，有一位叫张潮的大哥哥，那个时候我刚刚到北京，当时我是想要做一名演员，到了一个剧组，我们都住的是地下室的那个招待所，然后所以也不方便洗澡，然后他就拿他的车带着我，在我们剧组附近的一个公共桑拿房，他这里面可以洗澡，然后我就进去，洗了一个痛痛快快的澡。觉得是最温暖的时刻，还搓了澡，也不用讲那么细了。这么多年，你都记得这一次温暖的帮助，是不是？因为这么多年我都没有见过张潮哥哥，但是我想说，如果他可以通过这个声音听到我今天的这段话，我就特别想要谢谢他。这是一个小太阳。我有一个感觉非常温暖的故事，就是初一的时候，
到秋天转冬天的时候，有一次放学，我妈接我回家，然后在一条笔直的小路上面，然后我妈突然就问我说：“想要弟弟还是要妹妹？”然后因为我一直都特别想要一个弟弟或者妹妹，然后我当时特别兴奋。当时就在医院的检查单，然后递给我，哇！然后当时一下特别想要，这个心里特别高兴。现在讲，我不觉得。说有一个温暖的是一种声音，就我记得春节期间，就是家里在打麻将，电视开着，是湖南台的晚会，然后那时候何老师在讲话，刚好刷朋友圈，然后有一个人就发了一个朋友圈说，只要何老师在电视里面讲话，就感觉一切都会变得越来越好，对，那个有点戳到我，对，啊。我很荣幸可以成为这个不变的陪伴，但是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很多不变的陪伴，就是小小的举动都会让你觉得很温暖。其实有的时候温暖不是来自于这个很了不起的、很大的一个行为。那么我们今天也会接听大家的电话，我们看看第一个打进电话的温暖的小太阳是谁？你好，喂，你好，你好。哎，你好，不好意思久等了，怎么称呼您？何老师好，我叫小简，简单的简。小姐你好。娜姐，我很喜欢她。好的，你一定是一个很有品味的人。对，我特别有品味。是娜姐，你真的是我童年的女神，你知道吗？就是童年的女神，现在长大了怎么了？只能说娜艺术生命相当长青啊。对，谢谢你啊。因为我小时候，我爸爸就特别喜欢用那个 VCD 听那个九妹，然后我就从小听到大，然后你美丽的身影就会出现在我们家的电视机荧幕上。你大概就是我生命中遇见的第二个美女吧，就那个时候你在我心中就是九妹本妹，漂亮的妹妹，是九妹本妹，漂亮的妹妹。我这个时候需要礼貌的问你，第一位美女是谁吗？第一个是谁？我妈呀！啊，妈妈是不是？哇，排在你妈妈后面，我真的是非常荣幸了。那小姐，你今天的这个你要分享的故事，我们请娜娜来跟你主聊，好不好？你想说什么？啊，我有点紧张，就是啊。不要紧张，九妹，漂亮的妹妹，漂亮的妹妹。我就是有一点那个，就是很疑惑，就是因为我是从小地方就是到上海这边来工作，我的客户跟我说话的时候，特别喜欢跟我讲英文，就是他们喜欢就是在中文里面夹杂一些自己以为很专业的那种英文。我可以模仿一下。我们这边对于 CNY 的 campaign 呢有几个新的 option 想沟通一下，我不知道你们那边就是有没有认真看我 share 过来的那个 brief 啊？就是我们现在还说需要 highlight 一些 keywords。虽然我看不到这个 project 里能 touch 到消费者 pain point 的地方在哪里，他们就特别喜欢这样跟我讲话，我都裂开了。你裂开了，你裂开了。我听完这一段我也裂开了。你刚刚讲的很溜啊。对啊，你讲的很好哎，发音各方面，因为我英文也很好，我觉得你很标准。是吧？因为耳濡目染，我就很不喜欢他们就是讲一些英文，我就觉得。这有必要吗？我们两个就是你中国人，我中国人，我干嘛要讲一些这种莫名其妙的东西？对，我觉得可以学好英文，但是学这种夹杂着的就倒不一定学。要不然下一次他这样夹杂的时候，你就给他流利的讲一段纯英文。这也是一个 good idea。真正英语好的人，他讲话其实还不那样子。比如说张新成，他英文贼溜，但是他都不会说那种夹杂着英文。对，而且我们跟张新成相处这么久，根本看不出，甚至都看不出他会。但其实他的英语非常非常的好。因为我是觉得讲英文它分几种模式啊，有一种是比如说 show your level 啊，就是叫炫耀你的英文水平。对，还有一种可能是遇到一些专业性的词汇的时候，它可能不方便翻译，或者是翻译过来没有直译的词。对。然后还有一种是可能刚从国外回来，我觉得你可以
然后先给一个最简单的应答就好。好不好是业务能力，而不是一种形式。只要你把业务能力提高，我觉得你业务能力，我听声音就很强，因为你从小喜欢九妹，你差不到哪儿去，你知道吗？因为你本身是很机灵的，你知道吗？无非就是大环境是这样，我到底是要选我觉得对的，还是要跟大家一起做大家习惯的？希望你可以enjoy跟我们之间的这段 talk， 可以吗？对我其实最后说一句，我也是小地方来的。那我觉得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让自己舒服很重要。而且我喜欢你的自信，小姐。我们最后请千玺送一句朋友的话给你，好不好，小姐？好的呀。好的啊。你当然不是最幸运的那个，但也不是最不幸的那个。好，谢谢小姐，谢谢。好的，好的，再见。他刚才学的那一段非常精彩，他其实是可以这样讲，但是他有自己的坚持，我觉得这个是好的。我们现在来接听下一通的电话。您好，何老师好。哎，哇，一个很温暖的声音啊！今天打进来呢，主要是给大家带来一个声音模仿。哇，好，第一段请欣赏。为革命保护视力，预防近视，眼保健操开始。第二段请欣赏。第二套全国中学生广播体操，时代在召唤。你是我们开播以来第一个打进电话来表演才艺的，你真的是我们的小太阳。我们现在来接听下一通的电话。你好，我跟我谈了很久的男朋友现在已经订婚了，但是他突然婚后想要把他爸妈接来跟我们一起住，但是我不是很想接受这个提议。我首先不觉得他错啊，这件事情不是错不错的问题，而是我觉得你在跟我们沟通之前，还是先应该跟先生沟通，然后你们再一起决定，看是不是真的要试一试。先别慌，速速稳住，你们能赢。谢谢何老师。请千玺送一句朋友的话给你好吗？没有过不去的冬天，也没有不会来的春天。很适合你，对不对？对对。谢谢苏苏。好的，谢谢。喂，你好。哎，你好。是这样子，我是一名新手妈妈，然后跟婆婆在育儿方面总有一些矛盾，我又不知道该怎么跟婆婆沟通。我觉得沟通这件事情上，你需要你的老公去认真的和他的妈妈去沟通一下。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宝宝可能会是一个最好的润滑剂，可以让你们两个伟大的女人成为同一个伟大的战线。谢谢何老师，谢谢娜娜，谢谢千玺。哎，娜娜，你听这是什么声音啊？娜娜妈妈，娜娜妈妈，宝宝怎么哭了？哦，这是京东超市宝贝趴。他们要去参加这个活动吗？是4月7号到4月19号的京东超市宝贝趴吗？是的，他们很想去参加，为什么呢？母婴大牌高性价比好货，一站式解决育儿问题，母婴好物5折抢，一起乐趣成长。谢谢妈妈，谢谢妈妈。好的，现在我们双方都有一些不适的感觉，但是4月7号到4月19号的这个京东超市宝贝趴，一定让大家可以乐趣成长。我们时间关系，最后一通电话喽，我们来接听。您好。哇，是何老师吗？是我是何炅。你好，我是谢娜。啊，娜姐你好，我好喜欢你的。你好。那我们怎么称呼你呢？叫我佩奇就可以了。佩奇好。佩奇本人来了。佩奇想跟我们分享什么呢？我本人是一个性子很直的人，说话也很直，就因为我这个性格吧，我跟我男朋友之间吵了很多次，然后最近这一次我们俩冷战了已经很久了嘛，所以我现在就真的是感觉我要不要为了迎合别人去改变自己这个性格。最近这一次吵架是因为什么呢？就是我男朋友来我家见我爸妈嘛，他就想表现一下自己的厨艺，然后就在网上学做了这道鱼汤这道菜，他做好了，我就挺迫不及待的要尝一口，结果我盛了一碗，
就是当你喝到这碗鱼汤的时候，不告诉你是鱼汤，你以为是水煮的生姜，就完全没有鱼的味道。然后我就去厨房把它倒掉了，然后我就盛了一碗米饭嘛。然后接下来这顿饭吃的就挺尴尬的。其实当时我也感觉我可能做的有一点过了嘛。然后我男朋友给我发微信说：“你这什么意思呀？你不但不鼓励我，你还让我在你爸妈面前丢脸，就很不开心嘛。”你有跟他道歉吗？我没有。我认为如果这件事你做的对的话，我完全不会这样讲，我肯定会夸你啊，去炫耀我的男朋友嘛。但是你这个做的真的不对的话，我认为我也没有必要去说一些虚情假意的话嘛。我有的时候就是看到了，我就会说出来，可能有的时候不会太去想这个过程。了解了。就是太直了，可能也。其实佩奇不需要去改变自己到，比如说必须说你违心的话，但是我觉得直言直语并不意味着你有权利可以。就是伤害你最爱的人。相信呢，你其实自己心里也是有点懊恼的，就觉得自己好像做的有点太冲动了，对吧？我觉得你可以把这个懊恼的情绪先跟男朋友分享，你没有恶意，他毕竟也是个爱你的人嘛，对不对？他是我第一个男朋友嘛，但是也是我真的很在乎，就是很想走下去的人嘛。我看到弹幕说，我猜千玺在发呆，你错了，千玺在思考。他马上就要说话了。我是觉得，可能站在男朋友的角度去想，处朋友或者过日子，就是要互相包容下去。说话耿直其实不是错误的，但是有时候分情况、分场合。对，像在见爸妈的情况的时候，我觉得可以有一些善意的谎言，或者说轻轻的去点破它，可能会让男朋友也好受一些。男朋友好受，我们也好受。我真的很为你开心。你的男朋友会因为这个生气，是因为他真的很在乎你，所以他很多事情才会去很较真儿，或者真的会到他心里面去。所以我真的很为你开心。有的时候可以把意见放在心里的时候，其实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举动，因为很多时候别人需要的不是你的意见，而是你的一个温暖。你可以做一个小太阳的时候，就不要做一支箭，对不对？不是时时刻刻我们都需要有人扎心把我们扎醒的嘛。如果你可以通过我们节目对一直跟你冷战的男友说一句话的话，就是我也有很多做的不对的地方嘛，我也会去改正嘛，然后希望他可以和我和好嘛。如果这个时候你真的想要语音留言的话，你会说句什么话给你的男朋友？我爱你，我爱你。快，现在你这样好不好？你这样好不好？你现在拿起你的那个电话，现在发一个文字好不好？你发完以后告诉我们，我们等你。我爱你，唱。你在发文字的同时，我请千玺翻译一句朋友的话给你好吗？好。可爱啊，佩奇。深呼吸，你脑海中的第一个念头就是答案。哇！发完以后告诉我们。发完了，发了。宝贝，我爱你。还加了2个宝贝呀！哎呀，你真是你早一点这么柔软多好啊，是不是？佩奇，好好爱啊！祝你们幸福。好，谢谢，拜拜。谢谢，拜拜。蓝河羊奶粉，好羊奶选蓝河，羊乳蛋白、羊乳糖、全羊乳配方。感谢各位继续收听，朋友请听好啊！现在时间已经飞快的过去了1个小时。在这个过程中，千玺有发觉一个关于耳朵的问题。今天这个耳朵点亮之后，它显示活动已结束，而且我发现弹幕也有的说是有这个问题。不知道后台是怎么样的，而且很早之前就会发生这种事。对，一开始的时候试了一下。你好，喂，你好，哎，你好，怎么称呼你？哎，我是何炅，哎 ，hello， 怎么称呼你啊？很多弹幕都说出了问题是吗？对，有看到几个说的，看到有几个统计一下，那个数得加上去，那几个数是得加上去的，是不是？算得很艰难，这样啊，成功了。现在才开始点亮成功是吗？对。那怎么是现在要结束，还是我们再播半个小时？再空1个小时，让他。我们面对现实，好不好？最后给你们1分钟的时间，好不好？千玺说1、2、3，你们就点一次，然后我们就结束了，好不好？刷新一下网页，3、2、1，
好，谢谢。什么呀？说好的一次。对。我们今天接听的这些电话，龙龙，你觉得最温暖的一个时刻是什么？我们让那个女孩发短信给她的男朋友。我觉得我们在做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我最温暖的时刻是我们一起欢呼的那个时刻。那种温暖是真的温暖到我。通过这2天啊，我觉得自己好像变得更加感性了。我分享我这一段时间，我觉得最温暖的5个字给大家。一听到这样，我觉得心里好像升起了一个小太阳的5个字，就是朋友，请听好。今天就是这样喽，下次直播见。今天真的很棒啊！我们拿上所有的东西，还是回我们的那个工作台，好不好？我是个美女，我是个美女，我是个美女。哦，谢谢。千玺不许偷看。好。在我们的面前看，我看你的表情，你看，你看，你看。弟弟有什么愿望吗？如果下次达标了，咱们就要个船在船上播。啊，随便死！哇，你们2个都是那个连体裤哎。因为弟弟要复古啊。弟弟腰好细哦。啊，早啊！他是演员吗？他是演员，但他不只是演员。郭德纲，你猜对了一半。就是在下，我为什么是我爸的一半呢？何老师啊，他在船上。Hello everybody。千玺，你觉得谁的穿着最复古？我真觉得娜姐，因为这裙子我小时候经常看我奶奶穿，看我奶奶穿。大眼睛。感觉人生已经到达了巅峰。大哥你好 ，Please drink slow down。哇，千玺穿过裙子哎！哎，对啊！千玺，你那个裙子哪一款啊？哎呦，好像是百褶裙，好像。听说很多观众想听我说相声，那是啊，我就瞟了这么一眼，那上面那碑文我就记住了，写的是。上微博搜索“朋友请听好”话题词，和嘉宾一起为听众答疑解惑。感谢特别合作媒体微博台网、微博综艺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娱乐、新浪新闻客户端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新闻、网易娱乐、网易号。感谢独家知识短视频合作平台秒懂百科。秒懂百科，世界如此简单。新闻客户端平台界面新闻、凤凰新闻、1点资讯、萨卡尔。特别合作平台 UC 浏览器、陌陌、WiFi 万能钥匙。闪萌、有道云笔记。电台合作975摩登音乐台106.7石家庄音乐广播。感谢网媒支持：凤凰娱乐、搜狐娱乐、新华网、中国青年网、中新网、北新网、环球网、国际在线、中国网、千龙网、粉丝网、中国娱乐网、360娱乐、猫扑娱乐、红网、华声在线、新浪湖南、大香网、大众网。一路走回家。说车站风好大，说喜欢那个他，说奶奶的手帕藏着给你的糖，说深夜路灯下你影子像小马，说远方好远啊，然而今天也很勇敢啊。